男子骑机车，车头朝向超商的门口催油门。超商大门一开，男子直接把机车骑进超商内，停好车买东西，车牌还用口罩遮住。旁人记录下的脱序行为不止一件。班长，你火力也误我。过马路不用走的，趴在地上匍匐前进，疑似有妇人看不过去，大声呵斥，男子才站起来小跑步。连到店家吃个饭也有夸张行为。台湾旁边有第一次要啊，然后就去，他有那个网站。没看错，男子叼根烟，大摇大摆走进店家外人禁止进入的工作餐台。不可能啊，不能让他进，怎么可能让他抽烟啊？不可能，危险啊，不好啦。因为少年哦，觉得我很太过，少年做大家蛮喜欢的。检视违规项目，在骑楼骑机车最高罚1800元，遮蔽车牌最高罚4800元，没戴安全帽罚500元，在道路上匍匐前进罚500元，加上抽烟闯店家料理区最高可罚10000元，合计开罚的金额上看17600元。本分局业于2月28日通知该行为人到案说明，并依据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告发违规行为。警方表明没有接获民众报案，但依网络流传影片通知男子说明，得为自己的脱序行为付出代价。三立新闻黄大文王高。